怀念的左营旧城文录音苏彦德，2024年11月21拜四，早时伫家庭国小上4节课，盼下晡无课，伫路德坐13点51分的火车去左营老老咧。今年拄满65岁，坐火车半价，阁会当伫敬老卡扣点数。无坐嘛足拍算，坐火车去逐所在看看咧，是我65岁以后的生活规划。望火车载我去逐所在旅游，顺续记录一寡怀念的故事。今仔日要来去左营旧城，伫月台等车，看到一个小姐按我头前行过，目睭甲伊说一下。灵感来啊！上车举笔写一首诗，来去左营，路德13点51分，火车要去行，戆戆徛伫月台看小姐，人悬裙底迷人的身影，骹腿白白，身材瘦挑伫遐徛，目睭自信无闪瞥，滋味甘甜，哪像钱甘食。今仔日。敢讲钓煞中蛇，草拄坎，伊嘛坐到左营。左营是我少年做兵的所在，伫遮经历足侪精彩的代志。伫火车顶常常想到一件陈年往事，这是一个永远记伫头壳碗的故事。对海军陆战队士官学校毕业，落部队分发去左营半冰山骹。的汽车部队，1976年伫大庇湖熟识我初恋的女朋友。左营是我踏入部队的第一站，伊也是我定定甲女朋友约会的所在。迄年寒天，小招去大庇湖郊游，13个查甫，4个查某参加。活动结束要散顾的时，大家四散，竟然有2个小姐。甲我甜条条，心想安尼毋好，主动让一个互别人拍。我嘛是外贸协会的会员，当然是留较水、较有气质的女性做我的妻仔。伫左营旧城有阮行过的脚迹，有讲袂完的点点滴滴，无答话，世事如棋，乾坤莫测，俏尽英雄。因为部队调动，伫无手机的年代，干那靠写真批诉情意，领顶热燥，比心煮袂透。人伫台中庆子弹到半路，已经花去啊。虽望这是将近半世纪的往事，毋过伫夜深车静的时，还是会想着伊，梦见初恋迄个伊。有时。伫梦中，在为伊留恋写情诗。大庇湖初恋，毋知为虾米，倒伫眠床困袂去，心内又搁想着你。过去长江蜜天，伫大庇湖的点点滴滴，你的形影留落印记。难忘的情歌停伫恬静的暗暝，一世人敢阁有机会相见。路德、光山、桥仔头、南仔坑、新左营、左营到啊，出月台，脚踏电梯出站，伫车头附近四界看看咧，顺续才写一首诗送互左营旧城。左营旧城火车头，一人孤孤单单，恬静伫车头探头伫看，徛伫翠华路看远的寿山。坐伫变装的月台底喊歌，爬远的铁枝路心畏寒。旧城车头的爬线道已经无用过的风华。做兵的时，伫遮山明海誓有酒抓，无你无我，你无嫁；无你我无娶。时间哪像命运的转轮盘，
你的心早就变卦，爱的火星互拍花，将近半世纪，还会记你心爱名叫美华。2024年11月2日，左营火车头社。